27日，第五届成龙国际动作电影周闭幕式红毯举行，刘亦菲西装 look 长发飘舞，展木兰英姿。一面走来，不断有粉丝欢呼，刘亦菲也向粉丝放出一个飞吻。佟丽娅化身红粉佳人，单手叉腰，尽显苗条身材，短发造型同样干练十足。景甜露肩长裙，甜美可人，一双白皙的大长腿十分吸睛。张靓颖身着斜肩纯白连衣裙，对着镜头浅笑嫣然，楚楚动人。徐帆穿大红装超有范儿，张兰心深 V 亮片裙太性感，男星成龙、吴京、韩庚、李治廷更是帅气有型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